女孩眼神呆滞，拿过一旁的杯子，一个个摔下。游戏继续，要她打碎更多，还是收拾干净？小美吓坏了。果然，女孩放下了手，但却突然跪下，小心翼翼地拿起碎片，然后慢慢地放在舌头上，紧接着就含着热泪地合上嘴巴。可这还不够，因为小美选的是清理干净。女孩表情痛苦，可却根本停不下来，因为她的身体不受控制。这就是最新科幻电影《恐怖循环》，一切起源于一卷磁带，一个能关联现实的游戏。男人进入第一关，他选择抓住圣杯，然后一饮而尽。他的一切动作都被游戏记录。当男人选择再来一瓶时，桌上就多了一瓶啤酒，而且贴心地去掉了瓶盖。男人看着屏幕上的问题，然后轻敲键盘。男人兴奋坏了，可下个问题却让男人无法选择。男人并不知道这意味着什么，转身要逃。等男人从房间走出，原来是游戏替他做了选择，而游戏则偷偷开始了复制分发。小美在小帅的垃圾堆里发现了这卷磁带，二人被上面的通关奖励吸引。小美顺着电话打过去，果然这个奖励还依旧存在，二人兴奋坏了。小美将磁带带走，打算研究研究。在晚上下班后，她来到餐厅，将磁带转换成数字版，果然游戏正常运行。小美很好奇这是怎么做到的，顺着看去，菜单上也只剩下咖啡和蛋糕。他眉头一皱，感觉有些恐慌，可他还是揉了揉眼睛，然后输入了咖啡。服务员突然出现，不停地倒着咖啡，直到小美大喊这才停下。紧接着，服务员所有的话都显示在游戏里。小美惊恐地合上电脑，死去多年的弟弟出现。 Choose or die。当他翻开电脑后，周围的场景又回归现实，他选择了休息。可在回车之后，服务员又开始诡异地摔杯子，然后跪倒在地，将玻璃一片片地送入嘴中。小美想要上前阻止，却被老板拦住。他不停地嘶吼抽搐，可看着服务员的惨状，小美还是撞开老板冲了过去。即便是抓住服务员的双手，他依旧在吃个不停。小美醒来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将磁带彻底毁掉。门口的警察说明昨晚的事情并不是梦境。在臭骂了一个缠着母亲的流氓后，小美来到小帅家里。可无论怎么解释，小帅都不相信他说的话，他也只能转身离去。因为心不在焉，今天的工作到两点也没做完，而两点正是游戏开始的时间。电话正是小美妈妈打来的，她告诉小美家里有老鼠，不止一只，而是几百只。 Level 2 You are in a tower。电话里不断传出母亲的哀嚎，声音里充斥着恐惧。电脑上的地图正是他家里的布局，而他则是老鼠的控制者。Choose or die。为了母亲，他将老鼠移动到浴室。可就在母亲跑出房间时，老鼠又跑了回来。好在关键时刻，母亲逃回了房间，并且及时地关上了门。游戏又跳出选择，冲进去还是咬破。为了救下母亲，他选择了咬破，而母亲也来到了窗边。就在老鼠冲进来后，母亲跳了下去。A worthy player. Same time again tomorrow for more terror.男人的左手血流如注，可当监控器中的男人咬向自己的手臂时，血又流了回去，甚至连伤口也慢慢愈合，就仿佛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。这男人发现了一个诅咒，天才般的把它变成了一款游戏。 Rewind or fast forward。小美的母亲在第二关跳下了楼，好在楼层不高，母亲并没有大碍。看着那被老鼠撕咬的房门，她知道这一切都是真的，便马上敲响了小帅的门。通过代码破解，她知道游戏每次的启动时间是凌晨两点。小帅是个技术宅，希望能从游戏代码中发现什么，可只有等到游戏启动，他们才能进行破译。时间过得很快，就在二人闲聊之际，游戏启动。可是从波纹中只解析出了一堆神秘代码，他们的每句话都出现在屏幕上。由于二人的争吵，错过了选择时间，小美痛苦的差点死去，好在游戏自主做了选择。墙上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了两扇门，他们需要选择一个。红色的门打开，一面烟雾缭绕。当他们走出通道时，发现竟然是个游泳馆，而小美的弟弟当年就溺死在泳池中，泳池中闪烁着绿光。为了追弟弟，小美走下了泳池，小帅也跟了下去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当小美穿过浓雾，只见小帅与弟弟躺在那里，选择题再次出现。小美还比较清醒，并没有被虚妄迷惑，她拉着小帅的胳膊。
就在他十分用力的时候，弟弟突然扑了上来，他死死地掐着小美，可他终究是个孩子。小美摆脱后将弟弟按住，然后死死捂住了弟弟的口鼻，直到弟弟再无声息，小美才痛苦地放了手。浓雾散去，二人一直身处小帅的家里。这次的破译虽说没有实质性进展，可还是让他们从一行代码中找到了一切的起源，位于郊外的一处工厂。他们开车上路，殊不知这种作弊行为已经被游戏发现，他们的一切都处于游戏的监控之下。当他们顺着地址找到这里时，大厅的答录机依旧播放着奖励语音。顺着电线，他们找到了另一个房间。为了惩治他们的作弊行为，游戏提前启动，巨大的噪音充斥耳边。 Level 4You're in 1984. 小帅想要离开，可游戏却变得愤怒。I'm gonna reinvent the whole idea. In my game, if you wanna cheat. 小帅想要切断电源，却被拉入了异次元。小美尝试触碰，却被刺痛击退。Choose or die. 他想要救出小帅，可却无法做到。在游戏的一遍遍警告下，小美只能做出选择。看着小帅痛苦的样子，小美也无可奈何。直到下个选择出现，小美又尝试了倒带，结果磁带便顺着小帅的嘴全部返回了他的身体。经过反复的折磨，足足持续了半小时，游戏终于结束。 Level 4 complete。 小帅不断的抽搐，锋利的磁带已经划破了一切，就这样小帅死在了这里。 Now beat the boss。男孩转过头，脸上贴着诡异的五官，而女主人左侧脸庞也被胶带覆盖。这是死亡游戏的最后一关。小美依照最后的指示来到了男人家中，而面前的这个男人在闯过两关后就成为了游戏分发的幕后。他也因为助纣为虐得到了暂时安全的生活。正在说话时，他的妻子突然出手，可却被男人稳稳拦住。儿子在一旁呜咽出声，因为他的舌头已经不见了。当他得知是游戏叫小美来打 BOSS 战时，他愤怒了，因为他觉得自己才是那个闯关者，自己才不是 NPC。 就在这时，刺耳的声音响起，游戏再次开始。Final level. Boss battle. 小美与男人起身。Choose or die. 小美盯着餐刀，就在拿起的瞬间，男人懵了，怎么他袭击小美，自己却受了伤？小美也沉思良久，看了看手心，又看了看刀子，然后微笑着滑了下去。果然，男人的手掌瞬间就流出了鲜血，而小美却一点伤痕都没有。她明白了，他们需要伤害自己。她把手放在桌子上，做事要刺下去。男人更快一步，用力地撞击桌子，小美差点晕过去。就在这时，儿子拿着左轮跑了出来，第一枪打中花瓶，第二枪就射到了小美。男人则身受枪伤，他愤怒地命令儿子射击自己，一枪小美就被射了出去。母亲夺过了手枪，却朝着小美走来。就在开第二枪的时候，男人夺过了手枪，而小美的视线则被一旁的石像吸引。夫妻二人争抢之间开了好几枪，男人甩开妻子抢过手枪，然后把枪指向了自己的脑袋。可就在扣下扳机后，却发现子弹已经打光。小美见状急忙站起，儿子拿刀冲出想要袭击男人，却被狠狠打翻，而小美则拖着石像向水池走去。男人见状直接用刀子在脸上划下，相应的小美脸上出现了一道口子。当小美落入水池中，男人以为自己赢定了，可随着小美吐出气泡，男人才发现自己已经无法呼吸，并且开始口鼻出水。相对于小美的平静，男人仿佛化身喷壶，水多量大，可即便喷出再多的水，他也依旧无法呼吸。哪怕男人最后栽倒在地，也无法阻止口鼻溢出的水。男人的死亡证明小美已经通关了整个游戏，而最后的奖励则是化身为游戏操控者，诅咒也化身成为了礼物。当将伤害施加给他人时，操控者就会得到相对的奖励，他将修复一切，而小美也成为了一名另类的超级英雄。